看一下哦，在百货公司，如果你掉了东西，直觉会怎么样呢？一，有人追上来还给你，小姐小姐，这一袋是你的吧？你刚刚为什么放在那里？我刚刚看到了，赶快赶快拿走拿走。好，好 lucky。二，就算广播还是没找到，就是你回去找没找到，请百货公司广播。等等等，但没有，但没人，也没有消息。嗯，已经不见了。三，一直到家都没发现你掉东西，你是属有这种人吧？有，也没有紧张，也没有感觉。第二天才发现，哎，我好像刷了一个什么东西。好，我刷了，但是东西没拿。对，但是你也没有去找，对，因为已经知道找不到了。四，马上发现，马上自己回头找到了。哦，如果是你直觉哦，直觉不是你的个性哦，不一定哦，直觉你会发生什么事呢？来，请选择。在百货公司掉了东西，后来结果如何呢？请依直觉作答，选好之后请你陶老师来公布答案喽。好的，我们来看这题测什么啊？大家选好吗？都有人选。哇，我们测的是第二项没有。在感情中，你死心眼的承诺。完了完了，我一定很爱呀，一定很爱呀。哦，死心眼，你都很心虚哦。哎，好，我们先看没有人选的。好，第二项就算广播都没有找到哈。那如果观众朋友你选到这一项，你死心眼程度爆表啦！大家都要选到，耶！你们很好，我们长大了，耶！好的戏，一百二是最低的。最高最高哦，哎，一百八，只有580，终于不是最惨的那个，太好了，恭喜，真的，来，高总是为情所困，即使遍体鳞伤人不悔。我个人觉得选到这一项的同学，你要去看心理医生了，真的，那么严重，因为有的人会从经验学到教训，大概知道自己有吸渣体质，下次就不要再这样，就是少，对，少去那个地方认识人，或者这个管道可能就要切掉。可是这一组永远遇到戒不掉，戒不掉，或永远遇到同一类，或表面上精英到最后也被他搞得很渣啊，有这种人哦，所以你比较容易，你也很可能有一种圣母情节，或者是你一直想治疗他，你一直想帮他，或你一直觉得问题是自己，那当然就会为情所困啦，那别人也会很心疼你，又拿你没办法，所以自己要当心。我们老师你来说，跟新梅姐同一组，新梅姐有要分享的吗？我的你去那个百科就可以看到，维基啊，对对对，都会写在上面。对，那已经止步在很久以前了。对呀，但是我必须讲啊，我有汲取教训。来来来来来，你们死心眼的程度，恭喜你50，还好还好，是，很准，只要那个柳暗花明啦。就多妈的，你们以为50代表你很清醒吗？不是，不是啊，50代表你没感觉的就你很清醒，其实你平常也很理性，你们甚至可以指导别人怎么谈恋爱，你看得很清楚。但只要碰到自己，对，就是另外一回事，你就是那个50%。贵州海亮亮。那为什么呢？为什么？因为一定有达到你的点，比如说他是你的心，他是你的菜哦，你有一个剧情，你不演完那个剧情，你不甘愿，真的。所以就算很不合理的事情发生了，或你觉得好像哪里怪怪的，但你还是坚持把它演到完。所以你的问题在你自己。你干嘛要执着这个呢？可是等你醒过来了，你演完了，你高兴了啊，你就可以放下了。所以这个50呢，是不用到看医生，但是你的毛病往往是自己创造的。第一时间旁边的人拉着你，一定有原因，请记得参考一下。在那边讲水平怎样怎样，原来是自己的问题。一想到图像，你觉得死心眼程度怎么样？哇，很高，很高，不会吧？有80。80蛮高的哦。来，我的解说很简单，自以为有分寸，但总是心软被深觉哈。真的。自以为有分寸是最有意思的地方，这些人都觉得自己有精挑细选，而且觉得自己很有眼光，我有在把关，我有在把控，而且他们在感情当中，他们也觉得我一定要有贡献，
我一定会付出。然后呢，接下来有很多问题就出现了哈。有时候就是你们的付出，他们都觉得我是很对条件这件事很严格的。可是最后呢，要不然就是两个人可能生意捆绑在一起啦，或金钱已经开始有一点绑在一起的东西，所以就算他觉得自己眼光很精准，但是最后还是必须要忍耐，必须要心软。还有一点，这一组人非常的好面子啊，对，非常非常的好面子，他会不敢当坚强，所以他会被自己的面子给绑在那边。真的真的，我曾经交往过一个，我曾经交往过一个女朋友，然后她就是我朋友说，你们大概在一起大概一个月就差不多。我就硬交往了一个半月，你看，一个半月没多啊，除了好面子，多了半个月也要硬讲，除了好面子还犯贱，真的，我还去帮人家做家事，帮人家擦洗地板，帮人家清理家里。所以你们为什么会说自己很像工具人？因为到后来他看你就是男佣女佣。真的真的耶，导游以后不要再叫我。然后呢，你会发现他会去追那个他追不到的，因为你爱上的这个人也犯贱。所以你对他好是没有用的，嗯，你可能要拽一点，他可能会对你比较好。真的，我怎么会看着我讲呢？我从来你们就连完套了，这一组也要小心哦。你也很可能相反过来，就是说你是被人家爱的时候你很渣的那一种哦，你也要小心自己变成这一渣男渣女。所以怎么样让人生进入一个平衡的状态，比较能够达到你想要的所谓的平静的生活？嗯，因为你的目标是平静的生活，但你遇到的对手如果没有达到对的点。你们的生活就很像云霄飞车，要么就是你被人家扎，要么就是你扎别人。嗯，哎呀，这一种是马上发现、马上找到的。如果你选到这一项呢？第一，哎，是低的哦。哦，谢谢。他刚刚还被正宫称赞呢，说你心中自有一把尺，苗头不对就马上放。太准了，我现在就是这样子，苗头不对我一定马上撤。嗯，哎呦。我觉得这一组哦，就是不经一事不长一智，但是经了一事还真的有长智。女人我最大，双十一抢购节来喽！全馆三五折起，满500现折111，输入折扣码再打85折，史上最划算，越买越赚，全都在女人我最大购物网。